现车啦，脱困板都拿下来了。强哥，你还开不开？我真服了你了。准备，那你不往这儿开，开始喽！东南西啊！在小小的花园里面挖呀挖呀挖，种小小的种子，开小小的花。咱跑这么远的地方，就是过来看你挖沙子的是吗？挖呀挖，看见没？这就是强哥的杰作，大的种是让你带我来沙漠来拍照来了。特别大的花园里面，两驱车玩沙漠，玩沙漠，我们没有玩沙漠。这边是路看呗。花